各位同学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全民百科，我是班长小柯。影片开始前，喜欢请点赞，欣赏请订阅，实用请分享。你最近是不是一直在咳嗽？咳嗽是常见的症状，但是不同的病因引起的咳嗽症状也各不相同，因此保养方式也要有所不同。除了药物治疗外，个人的保养也很重要。感冒、过敏、胃食道逆流，甚至是新冠病毒都会引起咳嗽。对于寒性咳嗽，往往会伴随着鼻涕清涕、怕冷畏风、头痛和后颈僵硬等症状。鼻涕和痰通常是透明偏白色，而喝热水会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这种咳嗽就适合用一些辛温散寒的中药，例如肉桂、麻黄、钱姜等温热性的药材来温肺化饮止咳。此外，在日常生活中要避免食用冷饮和生冷的食物，例如生菜沙拉、生鱼片以及寒凉性水果等。那么对于寒性咳嗽，杜燕锦医师建议喝黑糖姜茶。首先取150克老姜，洗净后切块并拍扁，然后在锅中炒香老姜，加入黑糖、红枣、枸杞和1000毫升水，盖上锅盖熬煮20分钟，直到颜色变深。最后用卤碗过卤，口感可以根据个人喜好添加适量的热水。这样的黑糖姜茶不仅能温暖身体，还能舒缓寒性咳嗽带来的不适。你有没有遇到过那种咳嗽声特别重，伴随着口前舌燥、喉咙肿痛的症状？别担心，这可能是热性咳嗽。辨别这种咳嗽最大的特点在于痰和鼻涕呈黄绿色粘稠状，且咳嗽声音很重，伴随着痰声，有时候更是咳嗽来势猛烈，不停的咳嗽。这种咳嗽具有发炎的特性，所以要忌口辛辣、烤物、炸物，还要暂时避免食用甜食，以免病情绵延不愈。那么杜燕锦医师有个好建议，就是烤橘子。首先将橘子的外皮清洗前净，放在热水中浸泡5到10分钟，再把橘子的蒂头挖掉，填入适量的盐巴，用铝箔纸包起来，放入烤箱，以45度烘烤5到10分钟即可。这样做可以让橘子散发出诱人的香气，并且能够舒缓热性咳嗽带来的不适感。如果你一直在咳嗽，但不是因为感冒或其他病毒引起的，那可能是过敏性咳嗽。这种咳嗽不是1-2周的急性咳嗽，而是持续3个月以上的慢性咳嗽，会根据天气、过敏原的浓度和免疫力的好坏而减轻或加重。因此治疗过敏性咳嗽需要配合中药抑制黏膜的神经敏感性，并根据个人体质进行调整，配合夏至3伏贴、冬至39贴，耐心的按照医生的建议进行治疗，才有机会彻底治愈。你有没有经常咳嗽超过3个月，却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别担心，今天我们邀请到了杜燕锦医师，一起来了解一下成人慢性咳嗽的原因吧。杜燕锦医师告诉我们，成人慢性咳嗽的原因有很多，最常见的有以下几点：服用高血压常用药 ACI 药物，罹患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，患有气喘、胃食道逆流症。如果你是因为胃食道逆流而引起咳嗽，除了要配合中药治疗外，还需要注意3餐定时，细嚼慢咽，避免食用高脂肪和高甜度的食物，这样才能有效的控制病情，让咳嗽得到缓解。胃食道逆流可不是那么简单的问题哦。杜燕锦医师提醒我们，胃食道逆流会引起多次咳嗽反射，这些反射会因为逆流物的刺激而呛进肺部，造成咳嗽症状。所以就算没有常见的胃酸上逆和胸口灼热，也应当把胃食道逆流列入考虑范围哦。除了常见的胃酸上逆和胸口灼热之外，杜燕锦医师还提醒我们，
胃食道逆流还有一些非典型症状，例如咳嗽、咽喉不适、想清喉咙和声音沙哑等。如果你用了经验性治疗后仍然没有效果，那就试试中医的疏肝理气和和胃降逆的方式吧。当然，治疗胃食道逆流还需要注意3餐定时，细嚼慢咽，避免食用高脂肪和高甜度的食物，这样才能让你的咳嗽得到缓解，身体变得更加健康。今天我们有一个小撇步，可以帮你缓解咳嗽的不适感，那就是按摩穴道。杜燕锦医师向我们介绍了2个最常用来缓解咳嗽的穴道，它们分别是合谷穴和鱼际穴。首先是合谷穴，它位于手背虎口隆起处，朝向第2掌骨下方的位置。按压这个穴道可以缓解头面部疾患，而且还能减轻咳嗽的症状，真是一举两得。接下来是鱼际穴，它位于大拇指肌肉至白肉际处的中点，你可以用另一手的食指指节按压这个穴道，它能够清肺热、止咳喘，非常适合需要释放呼吸道不适的人。按摩穴道不仅可以缓解咳嗽，还能促进血液循环，舒缓疲劳，有助于身体的健康。不过还是要提醒大家，按摩穴道前最好先咨询专业医生的建议，以免出现不良反应。以上就是荆棘全民百科跟同学们分享的全部内容，喜欢请点赞，欣赏请订阅，实用请分享。